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贤少。8月31日，美国福布斯网站发表文章称，美国海军试图让它的舰载战斗机飞得更远，但是失败了。美国航母将不得不靠近中国，也就是说，它要靠近中国导弹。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美国海军现在正面临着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它的舰载战斗机缺乏足够的航程，那么只能由航空母舰搭载着它跑到中国的近海来放飞，但这样的行动又非常危险。也就是说由于它的舰载战斗机的腿儿比较短，不得不让它的航空母舰危险的靠近中国的附近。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舰载机虽然能够飞到中国的海岸线边上了，但是航空母舰就会处于一个非常危险的境地，它就会面对各种各样不同性能的反舰导弹，包括反舰的巡航导弹、反舰的弹道导弹。那么一旦美国航母所在的区域被我们的各种各样的反舰导弹所覆盖，不要说它的舰载机的生存能力成问题了，它航母的本身的生存能力也会成为问题。那么怎么处理这件事儿？前一段时间美国人想了一个点子，在现役的舰载战斗机上加装保型的油箱。那么保型油箱最早是装在 F-15E 这款对地攻击机上，试飞和使用的效果不错。保型油箱和飞机高度融合，相对的阻力要比一般的吊挂在翼下或者机身下面的副油箱阻力小，因此对飞机的作战半径航程这些影响都不算太大。但是由于机载燃料的增大，它的航程和作战半径都可以明显提高。那么为了解决美国海军舰载战斗机航程比较小、作战半径不足的这个问题美国波音公司曾经考虑在 FA-18EF 这款主力舰载战斗机上加装保型油箱。这个保型油箱装上去之后，正常的试飞问题还不大，航程确实可以提高很多，因为它携带的燃油大大的增加了。这似乎成为了 FA-18EF 未来的发展的一个方向。然而最终在舰上的试飞以失败告终。但是最终这款超级大黄蜂战斗机加装了保型油箱之后的舰上试飞以失败告终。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 FA-18EF 超级大黄蜂是把保型油箱放在机背上的，那么容积很大。这个保型油箱跟机体本身并不是真正的结合在一起的，它是通过多个接点和飞机接在一起的。而舰载战斗机它的起飞方式分为两种，一种是滑跃式，一种是弹射式。FA-18EF 超级大黄蜂采用的是弹射起飞的方式。那么在弹射的过程中，他们发现这两个巨大的保型油箱经受不住强力弹射的影响，装载在机体外面的这些燃油所产生的重力加速度会把力传输给各个螺栓，那么这些螺栓受力就会很大。何况保型油箱的外壳也不是那么结实，因此在弹射起飞试验的过程中发现强度不够，难以正常使用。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你是装还是不装保型油箱，就是一个两难选择了。那么从试验情况看，并不理想，因此不得不取消这样的一种加改装方案。理论上讲
保雄油箱可以增大飞机的航程，但实际上在使用过程中，它也会产生比较大的阻力。那么这个阻力对航程的增加又是负面的。何况它始终要背着一个油箱，这个重量也就上去了。哪怕你是把燃油那里面的燃油都耗完了，那么这个保雄油箱的重量依然不会减轻，对飞行性能也会带来不利的影响。当然，它也不是完全没有好处。据说呢，由于加装了保雄油箱以后，雷达反射截面可以有所减小，对它改善隐身性能还是有好处的。何况保雄箱说是装在机背上的，不是放在翼下的，因此机翼下面依然能够保证有足够的翼下挂架来挂载导弹。但是不管它的好处有多少，最终的试验表明，在 FA-18EF 这款舰载战斗机上加装保雄油箱，最终的效果不理想，甚至呢会危及飞行安全。这样的一个技术措施不得不放弃。那么 FA-18EF 呢又回到了原点。那么这个原点是什么呢？如果 FA-18EF 超级大黄蜂不进行空中加油的话，它的最大作战半径不超过1200公里。那么1200公里的作战半径就预示着搭载它的航空母舰平台必须开到离中国海岸线或者是俄罗斯海岸线1200公里甚至1000公里这个区域内，才有可能起飞舰载战斗机对大陆上的目标发动攻击，而且只能在海岸线边上对大陆沿岸的目标发动攻击。要想打击纵深目标是不可能的。在这样的情况下，它自身的生存能力也会大打折扣。航母是一个机动性比较差的庞然大物，一旦靠近敌方的攻击区域，它本身的生存率就会大大下降。那么未来这个仗还怎么打？显然，美国人不得不采取另外的措施，想另外的点子来解决它舰载战斗机腿短的问题了。但是这样的措施有吗？现在还很难讲。好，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感兴趣的朋友，我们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区留言交流讨论。我们下期再见。